大家好，这节课我们来讲属性、事件和方法这三个概念。这三个概念呢，是我们在对象化编程中最基本的三个概念。那在这里呢，我们先说一下对象什么是对象？说到对象，你就得说类。那什么又是类呢？这样理解我们要生产一个产品一种产品开发一种产品，首先要设计出图纸来。这个图纸我们说它是类，按照这个图纸所生产出来的产品，我们认为是这个类的对象。换句话说，类和对象之间的关系就是图纸和产品之间的关系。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类和对象之间的关系，我们理解为图纸和产品之间的关系。我们现在打一个比方，我们人是类作为人单纯说人人是类，对吧？是一类。那么每一个人具体到某一个人的时候，它就是一个对象。我们人是人这个类当中的一个对象，每一个人都是人类中的一个对象，对吧？人类中的一员嘛。如果说你人类只能说一个类全部的人，所有的人你不能说人类指的到底是谁，不能这么说，对吧？只能是人是一类那么具体到某一个人才能称之为对象就是说那么每一个对象呢，它都会有自己的属性。那么属性是什么呢？就这么说吧，人所有人都有身高，对吧？有体重，有年龄，有学历等等一系列的，这些就是属性。那么每一个人都有相同的属性，具体到某一个人的时候，这个具体的属性值还不同。比如说每一个人都有身高，但是具体到某一个人的时候，他身高可能是1.7米、1.8米、1.9米它具体值是不同的，就是不同的对象具有相同的属性，而具体的属性值还是不同的。可以这样理解，再说一遍，同一个类中的不同的对象具有相同的属性，而具体的属性值是不同的可以这样理解。那么人是人类中的一员，对吧？人类是一个类，具体的某一个人就是人类的一个对象。那么每一个人呢都有相同的属性，比如身高、体重、年龄，而具体的值还是不同的。现在理解成吗？类、对象、属性这三个概念明白了吧？接下来说事件。那么事件指的是在对象上发生的事情。那么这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上节课创建的这个按钮前面创建的这个按钮，它实际上是什么？是按钮这个类的，就 button 这个类的一个对象。那么这个对象会在上面单击一下，怎么样？我鼠标在上面单击一下，它会发生一个单击事件。如果双击一下，会发生一个双击事件。鼠标在上面经过，会发生 mouse over 事件鼠标经过事件。那么这些事件发生的时候，我们让它执行相应的操作。那么前面课程中做示例的时候，一直在它的 click 事件当中输入代码，即单击事件，就是说鼠标在这上面单击的时候会发生一个单击事件。这个事件当中，我让它执行相应的操作就执行这些代码，大括号中的代码 click 即单击事件。那么打 dbl click 就是双击事件以后呢我们还会利用实例进行详细讲解。现在大家理解什么是事件？事件即发生在对象上的事情，我们称之为事件。那么方法，什么又是方法？我们还拿人做比方打比喻就是说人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特长，比如说有的人会说外语，有的人会电脑，有的人会开车，这些就是他的方法。具体到某一个对象上的功能，我们就说是这个对象的方法。那么在设定这个类的时候，在设计这个类的时候，在程序员就已经给这个类设定了方法。那么这个方法呢，在具体到某一个对象的时候，就是说利用这个类创建对象的时候，这个对象呢就继承了类里的方法。那么利用这个对象呢，就会有这些方法。比如说一个人，我们每人都是人类中的一员，对吧？那么人类会什么？会说话，对吧？会走路，这是人类的一个方法。那么比如这个 button 按钮它也有自己的方法。那么在设计这个按钮的时候怎么样呢？程序员就已经给它设计了方法。那么利用这个类来创建对象的时候，比如说创建了 button 1这样一个按钮，它就继承了类里面给它设计好的方法。换句话说，方法即为对象的功能对象所具有的功能，我们称之为方法。好，
现在我们只需要理解这几个概念就可以：类、对象、属性、事件、方法。好，这节课呢我们讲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由新3+1网络学院所推出的C# 高级教程，再见。